姐妹们谁懂呀？我那半大小子就用梨和藕，居然做出了比燕窝还润的甜品。做法超简单，先拿一个秋月梨皮别扔，果肉用擦丝器擦成细条，把梨丝梨皮都放进砂锅，加入适量清水和冰糖，盖上盖子，中火煮25分钟，煮到梨丝变透明就行。煮完就是天然的润喉水，秋天吃梨配藕才是绝配。碗里舀入2勺纯藕粉，用清水搅拌化开。藕是天然铁剂，它含的鞣质和粘液蛋白超养人。你们记得选择纯藕粉，一定要认准这个标准。配料表只有新鲜莲藕，一边搅拌一边倒进砂锅里，煮到再次沸腾就好了。就因为加了藕粉，这一碗甜品才真的配叫赛燕窝。你看这质地满满的胶质，喝着特别温润。姐妹们，秋天天气干，这种润嗓子、润身体的汤羹，一定要给老人孩子多喝一点。